欢迎各位再次收看胡服骑射的变形金刚分享时间，这是我们1812集。我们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已经超过半年以前推出的 G2 配色的 Sideswipe。那我为什么会最近把这个 G2 系列，这个已经出了大概有半年之久的系列拿出来做呢？主要是我入了这一款钢索之后，我不知道是有病还是怎么样，我怎么觉得这个 G2 配色，之前觉得乱七八糟的配色怎么越看越喜欢了，这种鲜艳的反差很大的配色呢，居然莫名其妙戳中我的点啊、哦！然后甚至呢，我为了想要收集 G2 系列呢，我把原本有收的镜像系列呢都把它给卖掉。我这么觉得这个 G2 配色比镜像系列还要来得好看是怎么回事啊？好啦，那我们来看一下、哦、首先呢，它的包装盒是非常五彩缤纷的，可以说是有强烈的漫画的风格。而在这里的话呢，我们可以看到它的头雕的部分，它的头雕的这个头部是一个尖角的造型啊，尖角可以吃的尖角。它的玩具呢，确实使用了这个是 Kingdom 吧，还是 Earthrise 的时候的这个红色警戒。这两个的头雕的话其实是一样的，是一个比较像是熊的耳朵或是猫的耳朵的感觉。而Sideswipe 的头雕的话呢，这个我先说一下，这个模具呢并不是，这两个模具其实是不太一样，这个是属于这个赛星球的形态的。那 Sideswipe 的地球载具是哪一款哪一个系列，我真的我已经忘记了，这个模具我收的太多，我都已经混乱了啊。总而言之的话呢，这个头上有尖角的这个部分呢才是应该有的形象，不过我也不是很在乎了啊。那么这个配色呢最大的一个特点啊、就是它的胸口有一个夕阳西下的感觉。在变形成车辆之后呢，它的整个鲜黄色跟渐层蓝再加上这个夕阳，会让我有一种夏威夷的感觉啊，真的非常的非常的休闲的感觉。那我们来看一下它的一个配件，它的一把大枪啊。对了，我先提一下，因为它的基础模具呢是来自于 Wolf Cybertron 这一款，是属于它最基本的模具。那如果说呢你不知道怎么分辨说这个玩具呢它是地球载具还是外星球载具，你可以看一下这个玩具有没有附这把配枪。如果有附配枪的应该都是地球载具，如果没有配枪的可能就是赛星载具啊，这个是补充一下，但我也不知道是对还是不对了啊。那这个模具本身多精彩的话呢，我曾经在推荐的最适合拿来推坑的变形金刚玩具里头呢，它是排行榜上的第一名。来我们看一下它的眼珠子啊，是白色的，然后整个头呢是蓝色，没有任何的涂装，就是一个塑胶的一个颜色。这种大量的色块啊，真的很有古典玩具的感觉。手臂的平举，二头肌可以转动，手臂的话呢，这里手肘刚好一个90度的造型啊，中间有个小缺口，但是呢这个并不特别影响它的美观。拳头可惜不能够转动，腰身的话呢变形的需要是需要转动的，脚前踢后踢，膝盖啊可以弯大概90度左右，再多的话呢会把它顶出去就不行了。然后脚踝啊有一个很好的接地，本身模具的精彩优秀度的话呢是我已经提过很多次了啊。那我们呢示范一下啊这一款 Sideswipe 变形过程啊，这个变形是非常简单的，头部稍微摆正一下，胸口往上挑，盖板放下来，手臂呢先打个平举，两个部件呢往外翻出去啊，方便我们做一个变形，拳头收进来，手臂呢往内打进来之后，手肘折个90度把它给塞到这个缝隙里头，如此这般这样子放进来，这两个部件呢可以稍微先盖上去了。腰部的话呢旋转180度，再来的话呢我们把这个颈部给打开，然后这个部件呢这里推进去的时候，这个模具呢不管是这一款还是说先前的红色警戒啊，这个地方推进去呢都会稍微有一点阻力啊，稍微要用一点力扣下去，然后两边的话呢做个简单的小合并 OK 呢，如此这般我们的这一款这个 G2 配色的这个 Sideswipe 就完成了它的一个变形过程了啊。那说所佩戴的这个武器的话呢，我们给各位看一下啊，这个武器这个地方把它给扣进去，那我大概简单的提一下好了啊。它的这个部分两个我对比了一下，它两个的这个导弹的部分不太一样啊。G2 配色的版本是这个是比较细啊、原本的这个模具的话呢是比较粗一点，白的比较粗，然后黄的比较细啊，这个也是没错了啊。好了，那么呢这个是基础的一个红色警戒的模具。
那么红色警戒的模具的话呢，它是上面的这个孔洞啊，刚好安插了这个警示灯。那这个警示灯的话呢，遗留下来呢，就会变成了我们这一款这个 Sideswiper 身上的一个缺点。它头上的话呢，会有一个洞。那武器的话呢，可以配置在两侧啊。那么呢，其实以玩具的话呢，它的这个地方虽然不是圆形孔，但是呢，它一样可以安插武器上去啊，武器扣上去。你看这个。你看这个黄的就比较细，比较细就扣进去之后就比较容易滑出来，这个也是大家都能够懂的。那我是觉得吧，把这个武器呢扣在顶部的话呢，应该对它的玩具的造型有很大的加分啊，我想这点是毋庸置疑的啊。那么这个的话呢，就你也跟这个也一样啊，可以扣上去啊，但是我觉得因为它上面已经有警示灯了啊，所以我觉得上面这都多这两个你不觉得比较累赘吗？反而是这个的话呢可能比较恰当一些。而原本基础的模具啊，给各位看一下，这是赛星球版本的啊，变成这个形象。那两者最大的区别就是后半部这里啊，造型就是不同的，对吧？它这里有一个突出的这个引擎啊，不是进气口之类的，好吧？那我们单独来看一下这个模具，它漂亮的地方啊，就是它的这个夕阳的这个照片。那翻到侧边来看的话呢，比较奇怪就是这一块，它是一个蓝色。啊，不知道如果说你能整片这里的话呢，都涂成是这个，夕阳的这一块，如果能够整个涂到这里来，它的造型会更好看，或者是从这个地方涂到这里来也行。但是因为这里兼顾到要做个渐层，这个就太吹毛求疵了，我们就不讲那么多。那车窗也是一个蓝色，看上去很清爽啊，我就觉得这个配色就是，我不知道怎么形容啊，这 G2 的这个系列的配色呢，会让我有一种。就是异常的一种喜欢的感觉啊，我一定是有病，对不对啊？居然会觉得啊 G2 配色的话呢，比这个酷炫有科技感的镜像色呢还要好看。那不管怎么样，这是我个人的兴趣了啊。那我最近的我的 Facebook 的这个粉专呢，我有发了一些啊，我最近想出清的玩具，有一些真的是卖不太掉。如果各位你手上有 G2 系列的这个玩具呢，你也可以跟我做一个交换了。我有一些玩具我可能不想留着的啊，我想要把它换成G2系列，然后各位都可以跟我联络啊，那就利用这一集啊做这么样一个分享，谢谢各位的收看，我们下集再见，拜拜。